当初被派到湖口天主堂来就是在民国88年1月的时候，要当天主教的神父，在我那个时候就是已经要进小修道院，就是国中跟高中的时段就是6年的时间在小修道院，所以我国中就到台中去所以我国中跟高中在台中。那现在的话，大概没有小修院了，所以等于是大学的时候就直接进到修道院去，所以叫大修院。台湾现在只有一所大修院，就在福大的后面所以等于是大学毕业之后，如果你大学不是念哲学，你还要补念2年的哲学，念完哲学才能够念神学，然后实习，然后才当神父所以这个时间还算蛮长的。所以台湾如果按正常来讲的话，当神父的时候都将近30岁，就是因为他的培育过程比较长。因为我进修道院的时候是国中1年级，那我记得那时候是孙达神父来找我，他问我说：“你要不要当神父？”我问他当神父是做什么，然后当神父就要离开家，那我就答应了。那时候为什么会答应？可能小时候调皮吧，但是到了修道院之后，很多人在修道院里面，大概高中毕业就离开了，就没有继续；有的国中毕业就离开了。很奇怪的是，每个人当神父都有不同的境遇那有人是为了谁，或是为自己，或为别人，或是为天主，或是找到神的指引等等。我好像在冥冥当中没有这些特别的条件，可是，在冥冥当中，从进到修道院到毕业到当神父，好像其实天主一路都在照顾虽有碰到有一些困难，有一些打击这些困难打击其实跟当神父这个身份是完全不相关的，所以很自然的就一直继续到现在。所以到现在当神父是第26还是27年。在客家地区传教，天主教比较困难的一点就是你要听很长一段时间的道理，然后受洗才成为天主教徒所以这一点为很多人比较不能接受的，就是说我信一个神，我到庙里面去拜拜就好了，我去我就信他了。可是为天主教不是，他先让你了解他的教义教理，然后才问你要不要受洗。那这段时间最快6个月，长一点可能要好几年，所以在湖口会碰到这个困难。现在在福大一样也有这个困难，而且这个困难应该是所有的教堂都有这个困难。因为我到教堂去，我不是受洗的人，我也可以去教堂，可是他的那个记录本上就没有记载你是教友，所以那这是一个过程。所以困难就在于他会来，他会愿意相信。可是他等不了那么久。如果就教会来讲，最深刻的应该是我们庆祝湖口天主堂50周年的游行，还有剧。游行的时候，看3元宫的人都来参加了，蛮意外的，然后也很感动。感动是因为我告诉他们，因为教堂跟地方一起成长，现在教堂50年了以前你们来这边看病、拿药、打球都好，但是至少陪着大家走过50年，所以大家都一起来庆祝。我们连续庆祝了9天，每天晚上不同的村、不同的单位来负责活动，还有宵夜，所以很感动整个过程。所以未来的期许就是希望教堂这边可以提供这样的方式，让教会的资源、社会福利的资源可以帮助到居民。就是说，就再一次的生活的融合，希望近期我们都可以尽量努力做到。湖口老街天主堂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。那现在在老街教堂这里也有茶馆也有餐厅也有咖啡。然后教堂主体本身，你还可以参观一些早期耶稣会神父留下来的一些教会的文物。那需要导览的话，我们也可以专人替大家导览。
所以非常欢迎大家来湖口老街教堂走走，一定有都有。